先戴上我们的这个，好冷啊，团团，哇！你也太好可爱了吧！我们的实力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善，今天我们要来玩 Minecraft， 我们今天要来变成冬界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猫。大家好，我是英雄一团团。今天我们要来变成 Minecraft 世界里面任何一种生物。你们有没有曾经想象过？没有。你们有没有曾经想象过变？你们有没有曾经想象过自己变成 Minecraft 世界的生物？我是没有啦，但是但是不觉得变成 Minecraft 里面的生物很可爱吗？今天这集阿乐兽呢，我们就要变成 Minecraft 里面任何一种生物，我们要来看看每一种生物它有什么特别的功能。那么在今天开始之前，如果我们喜欢我们这种有趣的模组系列的话，别忘了可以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，让我们知道看看我们今天可不可以突破6666个喜欢，666起来呀！我们再找更多更多可爱的模组玩给我们看。好像是万圣节的小彩蛋，是不是？怪物都披上，啊、怪物都披上那个南瓜帽好可爱啊！真的蛮 Q 的。废话不多说，我先来看一下我们今天准备了14种不一样的变身套装啊。首先，我们先从白色的这个箱子看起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 Minecraft 世界里面最常、最常、最常遇到的一个生物 Zombie 酱。你把你的滑鼠移上去的话，它会告诉你说它有什么特别的能力。它的 bonus 的能力是它可以防止中毒，然后它的第二个能力，它可能已经挂了，所以也不会中毒吧。所以它的主要能力是没有，然后隐藏能力也是没有，这就是最常见的 zombie 套装啊。今天我为了当一个十足的怪物，所以我一定要穿个裤子。我今天不是勇者，我今天是怪物，好吗？我今天是怪物，别来指责我了。那我们就把整套服装穿上去之后呢，你就会发现我变 zombie 酱了，而且好像还有夜视效果。还有夜视效果。对耶，如果我们把成 time set， 然后调成 night 的话，有有一点点的夜视效果，然后远方在闪烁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啊、我的眼睛，我的眼睛，对，这是僵尸的世界。所以僵尸的能力呢，就是防毒。我们来试试看，就是我们可不可以打败一些小生物好了。像我们如果咒羊的话，攻击力好像没有提升诶、欸，就是没有差、啊就是一般的我们，然后不会中毒的我们。那如果我们拿中毒药水呢？等我一下，我先调成 game mode， 然后我拿个中毒药水出来。我这边准备了两种不一样的药水，一种是中毒药水，看看我们会不会中毒。有，会啊！再来，只有第一下才会而已吗？对呀、他就是对啊，被打了一下而已。他这种第一下的时候会啊，这个嘞，这个是治疗药水。照道理来说，僵尸啊、这种邪恶系的生物会被治疗药水弄受伤，会吗？对，没有，不会耶、欸。所以我们就是防毒的就对了，对不对？真的，对，我们是防毒的，不会中毒的样子。再来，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二个啊。对了，我们也可以在今天底下留言区啊，告诉我你最喜欢哪一种怪物变装套装，好不好？再来第二个是蜘蛛先生，我先帮大家 clear 身上的东西，都准备好了吗？我来 clear， 好，来 clear， 来。下一个套装是蜘蛛套装。蜘蛛套装呢，你可以看到它的能力是什么？它的能力是爬墙，然后它的隐藏的技能是leaping on the text， 它可以跳跃攻击。然后他没有 bonus 的能力，我来看一下穿了蜘蛛装的我会变什么样子。一样有夜视呢，不是蜘蛛人呢、欸，我以为会长得像蜘蛛人呢、欸，这跟蜘蛛人差很多呢、欸。所以我们可以爬墙，是不是？什么墙可以让我们爬、啊？让我们建座高墙好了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好啊。来到爬墙喽，准备喽，各位，3、2、1，爬！哇！还蛮好笑的。这让我想到之前的那个模组，还蛮好笑的哇！所以还是一样会摔伤哦。那我可以跳到另外一个墙面上吗？血好薄 哦，可以耶。对啊，我们血变薄嘞，容易变受伤吗？不是，少了两颗心哎。对啊，直接少了两颗哎。对啊。对。哇塞！我这辈子没有在 Minecraft 里面看过摔死的蜘蛛哦。再来第三个东西嘞，我们先补个血好不好 ？Difficulty， 好我先跟旁边那个两个生物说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下一个东西呢是苦力化，也是一个 Minecraft 里面数一数二经典的生物。你在干嘛？没事。你在干嘛？他在打他的欺负牛啊！他仗他是怪物啊！下一个怪物也会欺负牛，好不好？下一个是苦力怕，苦力怕的技能是什么？他没有bonus 的技能，但是他的主要技能是按住 C 键，它可以造成一个中程度的爆炸。哦，好酷哦！那我们找谁当实验品啊？先戴上苦力怕的身体。有迷彩的感觉。对啊，有迷彩的感觉。我们找这只羊一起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就一起按住 C， 准备好了吗？先把就是 difficulty 调成 easy 好了。好，准备喽。3、2、1，按住。没有啊。
没有。哇！哦，他跟苦力怕一样需要蓄气啦。等哎，那如果一边移动一边按住 C 呢？我可以耶，还可以耶，一边移动按住 C 键，可以吗？啊，不行啊，移动的时候按住 C 不行。我可以啊，可以，你要稍微停住一下下，你要稍微停住一下下，来。哇！再来下一套服装，这些感觉起来都是一般 Minecraft 生物的一般的能力而已，对不对？看到这里不要觉得奇怪，因为真正好玩的还在后面。后面还有这一只东西，我们可以当充气娃娃。再来第四个是 Enderman， 他的bonus 的能力是加20滴血，也就是加10颗星吗？然后他主要能力是按住 Shift 的时候，你可以射出一个 Ender Pearl， 然后任何你瞄准的地方。他的隐藏能力是。Teleport when you touch the water， 如果你碰到水的时候，你会自动传送。哇，还蛮可爱的。这次先带脚好了，然后再带酷酷，然后再带神。哦，欧妈妈，欧妈妈，欧妈妈，哇！可爱哦，好多血。Hello， 矮矮的安德曼，超矮的。我们先去碰水，好不好？我们先去碰水。好，好吗？对。下面这个地方有水。哎呦，哎，会损血吗？不会损血。会损血，会损血！哎、欸，好酷啊！他们顺的，真的。那我们按住 C 看看好了，我们轮流来按，轮流按按。所以我先来按，哎、欸，按 Shift 吗 ？Shift， 哦，对呀、啊，你们试试看，你们试试看，欸、很酷啊！哦、我可以把自己玩死哦，还有 CD 时间，还有 CD 时间、你不可以一直用一直用，因为那我怎么会传送？哦、有了，你按住久一点，哦，不行了啦，点点狗屁，停止吧！哎呦，再来下一个人呢？再来下一个，嘿，小，欸、这好方便哦，这么方便，这是两个把自己摔死的。下一个是黄色的箱子，黄色的箱子我们要来当的是村民的保卫者，我们要当铁巨人。铁巨人他的能力是，我看一下啊、哦，增加80滴血，14伤害，然后主要的能力是可以把怪物丢到空中 ，every punch make them fly， 你每一拳都可以让怪物就是飞到天上去。好强啊、哦！来，试试看，先来穿血鞋，穿，哎、欸，好像铁巨人啊，好像铁巨人啊，小小孩的铁巨人，我的血量，可爱哦，那个血量一大片。那我们要找什么东西开刀啊？牛，好，我们就找牛，他好像有点缓速，你误个屁啊！我为什么不会飞？不要揍，因为我们都很重啊。来喽， 我们轻轻摸他一下好了。好，有没有比较强一点点啊？Difficulty， 该是拿怪物出来的时候了哈。怪物。好，那我们召唤个思可，然后揍看好了。羽毛来揍，准备了。好，我召唤到对 ，Tier One， 召唤。哎，没有飞啊，没有。再揍一次。哎，是啊。对啊，揍他。没有飞啊。雾，我揍看好了。好。哎，还是按住 Shift。按住 Shift。哦哟，有那个了，飞起来啊！飞起来了，太重了，还是我要跳打？哦，有了，飞起来了，点点，有，哦，连点才会飞起来，是不是？你看，铁巨人有啊，对不对？啊，连点，原来是这样子哦，不要哦我啊，哦，有哎，哇，多凑一点，飞吧，飞，很强哎。下一个是绿，怎么还有缓速的效果啊？对啊，还有三秒钟，还有三秒钟，那可是血量，哦，血量还在哎。对啊，超神奇，好猛哦！再来下一个，我们要当猪人，我们开始进入到地狱的环节了。哎，当猪人，猪人他的能力呢，他是不怕火焰，然后他的隐藏能力是当血低于10颗星的时候，你的速度增加2，然后攻击力增加9。我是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啦，但是这就是猪人的能力。来看一下变成猪是什么样子哦，变成猪就是这个样子，有像猪人呢、欸。有像猪人呢、欸，哪个猪人？所以我们的血要低于10滴血的话，太累了吧？我们来测试火焰，好，来测试火焰，应该就只是普通的防火效果，对不对？我在猜啦，最适合拿来测试的就是这个。来，各位炮眼疆域喽！哇，好温暖哦，冬天这样最棒了，好舒服哦，这是猪人的日常啊，烤烤温暖烤。Minecraft 里面的猪人真的防火吗？对啊，好像有哎、欸，他们都在炮岩浆，应该是防火，应该是防火。对，再来下一个是绿色的箱子，
不对，下一个是我喜欢绿色，下一个呢？有下一个一样是地狱篇里面的烈焰神，他的一般的 bonus 的能力是他可以飞啊，对，他可以飞哎。然后防止火焰就是烧伤，然后主要能力是按住 C 的时候可以发射火球，当你在飞行的时候，隐藏能力是当你按住 Shift 的时候你可以滑翔 ，OK， 所以你有两个技能，一个是飞的时候按住 C 可以攻击，另外一个是滑翔。哎，现在戴帽帽，超巨大的，哎，你怎么飞起来的？我就按空白键，他就跳起来了，好高哦！然后按住 Shift 可以滑翔。嗯，哦，你是缓降啦，不是滑翔啦，缓降。哎，很强哎，然后按住 C， 还是不能够 Shift 加 C。有了！哦，我是烈焰神。哦，我好像啊。哇，真的，还蛮好用的哎。你按住空白键，你就会往上飞，而且还会有烟的效果哎。哎，我们来打几只怪试试看好不好？好，而且不会摔伤哎，跳超高不会摔伤的那种。棒哎。我觉得他这个做得很好哎，来做一些怪物出来好了。啊，炮会受伤。哦，原来是烈焰神吗？对。哦。因为我是创造模式，不会受伤。哇，痛！来，我们就来拿一点怪物出来好了，怪物。怪物的话，我们拿个僵尸马好不好？拿个僵尸马。好。然后先放在地上。嘿咻，这样该够。我看到那只僵尸马，就让我想到 Gizmo。飞起来，攻击。哦，用第三人称，哦，帅！有攻击到他们吗？有啦！感觉威力好像不是很高哎，对啊，威力感觉不是很高。那我攻击到你们啊，你们也是防火的，所以应该也攻击不到你们。对啊，我们最后一个来一个怪物大对战好不好？一人选一个，好吗？再来下一个，下一个是黑色的，黑色可以跳好高。黑色的谁摔伤？黑色的呢，一样是地狱篇。我来当尼欧伊，就是一开始团团喜欢当的尼欧伊啦。他的技能一样是防火，特别的技能哦，不，主要的技能是按住 C 的时候，一样是可以吐火球，然后没有感觉就跟刚刚那个很像啊。嗯，只是尼欧伊的威力应该比较大哦。啊，你说比较有破坏力吗？尼欧伊，按住空白键一样可以往上飞。发射的话，哇，强多了。瞄准那一群，发射！按住 C， 射不住了。哎、欸，有了！哇、欸，伤害好高哦。对啊，直接秒掉哎、欸！发射！哇，我很强哎、欸！哇，我招子！哎呦，没掉！再来下一个，下一个是灰色箱子。我们要来当雪人哦，一样是大家的好朋友雪人，他的bonus 的能力是你走路的时候会留下痕迹，就这样，没了，就这样子而已。先戴上，哎呦，你们看起来怪怪的吗？对啊，看起来怪怪的，怪怪呢。你们是黑色然后白色吗？对。哦、我也是哎、欸，粉红色的手，对，是破图的，应该是破图的血，破图血了，收起来，可以啊，下一个是红色的，哦，来当比较进阶的苦力怕了，哎呦，下一只呢是高压苦力怕，这只高压苦力怕呢，它的附加能力是没有，但是当你按住 C 的时候，你会造成非常非常巨大的爆炸，它就跟一般的苦力怕差在就是巨大的爆炸了。上来带头啊，不带身体带脚，然后再带头。医院那边太可怕了。头，我们炸这些没养好了，好不好？一起炸，就在这里。杨妹妹不要怕，一下就过了。妹妹准备了，痛一下就没了。3, 2, 1，按住 C。哇，好血！杨妹妹死了一只。哇，这个坑好大。再炸一次，来喽 ，3, 2, 1，嘿。哦，他为什么没有爆炸？再一次，有了，在水里不会哦，他跟游戏设定一样哎，在水里的时候不会把那个水呢？水呢？哦，是水流进来了，吓我一大跳。下一个呢？我们现在在玩的版本呢是 1.12.2， 照道理来说还没有 Phantom， 还没有夜妹，但是作者把这个夜妹就是做在 1.12.2 的版本里面的。这个夜妹她的bonus 的能力是有夜视效果。其他的都不用写上去，都还是一样有。然后它的主要能力是它可以飞，然后不会有坠落伤害。感觉好像就呢，而且长得好像也不是很像夜妹哦。
哦，那这个眼睛是什么呢？看起来像外星人呢、欸。对啊，所以我们要怎么飞？按住空白键，要飞起来。一样啊，一样。然后不会摔伤。哦、嗯，没办法俯冲哎。对啊，没掉下来吧，没、欸。下一个，下一个是、咖啡色的箱子。下一个呢，来到了凋零，不是凋零王，凋零王还在后面，等一下就会出现凋零王。他的特别能力是他不会受到凋零，废话，然后他不会着火，然后他的特别能力叫做凋零之拳，听起来有点凋零拳 ，withering punch， 所以应该是揍怪物怪会凋零吗？哦，羊凋，羊会凋零吗？知道哎、欸，应该会吧？哎、欸，好像啊、哦，凋零哎。好猛啊！骷髅啊！你的肚子，我没、啊、你的肚子是空的，就是你的屁股特别翘啊！真的吗？为什么、啊？对、欸、对、欸，我看有吗？超性感，你不要一直转啊！好性感啊！真的假的啦？我们周周看羊好了。好。欸、会耶、欸！会耶、欸！凋零羊。那如果揍僵尸马嘞？僵尸马会凋零吗？哎、欸，羊也会耶、欸！凋零僵尸马哎、欸，这个很强哎、欸！哦，你不会，这我们是防凋零哦。啊、哦，对、欸，凋零很凶啊！好，这是凋零的特别的作用哦，可厉啊！下一个，剩下最后两个嘞，该来到重头戏了、哦。下一个是蓝色的箱子，对我说凋零马上就出现，没错，他出现了。下一个是凋零，凋零呢，他的。哦好唱歌，凋零他的波特是加280滴血，他可以飞行，然后所有的负面效果免疫，然后免疫火焰，主要的能力是你按住 C 的时候可以射出蓝色骷髅头，然后特别的附加能哦不是第二个能力是当你按住 X 的时候 ，what？ 当你按住 X 的时候，你可以射出射出第二跟第三个凋零骷髅头，所以你要先按住 C， 然后再按住 X。才可以射出第二跟第三，然后第三个能力是按住 V 的时候，太多剑了吧？你可以造成大量的爆炸，然后破坏方块，然后隐藏能力是没有。OK， 太强了，所以他的技能是需要机器的、欸。先带上我们的这个，好冷，好团团，哇！你也不会太好可爱了吧？我们的血量，我们的血量哦，我们好像音响哦，好冷啊！我们来试试看好了，等一下、哦，我再召唤更多的那个凋零骷髅马好了，好不好？不知道可不可以找到凋零骷髅马？可以，僵尸马不是凋零骷髅马，都是你啊，羽毛，是凋零骷髅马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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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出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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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， 这样子应该够多够我们玩的吧，对不对？嗯。OK， 然后调成这个模式，我、哦、血还是回、哦，一整大牌，啊、好多。所以我来试试看，按住空白键飞行嘛、嗯。对，按住空白键飞行。OK，、嗯、然后按住 C 键发射，然后按住V 键是爆炸 ，V 键是爆炸，所以 C 键发射，然后发射 X 就会继续射。哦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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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哦、，C 键按住的话也是一样是连射。但是你射出的是蓝色骷髅头，但是你 X 键射出来的是三发为一体的黑色的，有点像是散弹枪。对对对，有点像散弹枪的感觉。哦，哎、欸，很强哎、欸。那 V 嘞 ？V 的话就是自爆，我们自爆看看好不好？我们站在一起，看看会造成什么样子的大爆炸。就站在这，我就觉得再近可能会这个吗？怎么样 ？3, 2, 1，爆炸！爆炸！哇！我、哦、这个坑很大哎、欸，很大啊！我觉得还是这个比较强，还是一个连发的这个，对啊，这个比较帅，无脑按就好了。哇、哦，这个就是凋零骷髅头，还蛮帅的、欸。我觉得有拟真到哎、欸，有强强的 feel、欸。那如果我们等等，我觉得这样打小怪有点不太对劲哎、欸。我觉得如果我们是凋零怪，打败谁最有道理嘞？凋零吧，凋零怪嘛。我来召唤一只凋零出来看看好了，好不好？怎么了？对。2, 1，凋零 VS 凋零王，等等，凋零山庄，我的远处正在不停的狂闪哎、欸，你们也是哦，嗯，狂闪，好恶啊，好恶啊，眼睛，我今天血超多，开始哦，飞起来攻击，有用吗？飞好慢，有啊有啊，哇，好凶好凶好凶，我觉得我要用爆炸了，好来吧，我们是不是飞的高度有一定的限制啊？我们先下来。哎、接下来，下来，让他下来。为什么？哇，好痛！为什么？哎呦，先让他下来，然后用爆炸攻击。为什么？发射！有、哦，飞起来！爆炸！哇！爆炸！哇！有用！
再炸！哇，你炸好多、哦！再炸！干嘛？这些干嘛？炸崩了！救命！对呀，还在炸！再炸！羽毛怎么了？下面是发生什么事？我觉得我们的爆炸键应该都是同样的爆炸键，你知道吗？我也觉得。所以我们只要按下去的话，你们在地面上也会爆炸。让他下来，让他下来，我们一起飞上去，一起爆炸啊！有没有？没有。等等，准备喽！ 3, 2, 1，飞！各位，爆炸！爆炸！爆炸！来爆炸！爆炸！爆炸！哇！会炸到自己人啊！哇！啊死了！第一次进来也顺利！哇，好恐怖！这里是哪里？对不起啊，造成这边这么大的混乱。今天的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之前，我们先把身上的东西 clear 掉。西好多，我的妈呀！最后一个是这个淡蓝色的箱子，打开嘞。对，我们的重头戏，今天的封面就是中介龙嘛，对不对？一定要当个中介龙才过瘾啊！这个是中介龙的翅膀吧。然后它的特别能力是增加180滴血，它可以飞，然后免除所有的负面效果，免除燃烧效果。按住 C 的时候可以射出龙之吐息。然后第二个能力是按住 X 的时候可以 knock back and damage nearby mobs will fly。你可以击退附近的所有的生物。然后它的隐藏能力是特别快的回血。OK， 那穿上去看看是什么样子。变成两边龙啦。这是中介鸭吧？这是中介鸭吧？怎么长那么丑啊？那本尊也太帅了，我长这个样子。我是他的小孩，我们稍微飞高高看看好了。所以他说按住 C 的话是火球，是不是？吐吐看喽。嘿，哦，龙之吐息。那可是什么感觉？没有伤害啊。有啊有，可是对那些僵尸马有伤害吗？好像没有差啊，对我有差，欸、对我们有伤害，这对玩家有伤害是不是？那一般是生物有伤害吗？等一下，我得确认一下，准备喽，对 ，3, 2, 1，发射，发射，哦，有了，有了，有啊，既有伤害，所以应该是僵尸马他们免除那种这种吐息效果。好奇怪哦，很强哎、欸，它不会造成爆炸伤害。另外一招，第二招好像是按住 X 的时候会造成就是波动伤害，是不是？试试看喽。对，波动 2, 1，这是龙吼吧？对啊，是龙吼吧？等一下，有点帅哎、欸，聚在一起。好好好，可怜的小鸡，来了，这边64只，对 ，2, 1，叫。我们要飞行的时候才能叫，来喽！叫！卡带了，叫！哇！没有，这让我想到那个，让我想到上古卷轴。Go back in！ Go back in！ 哎呀 ，OK， 这边还有一些生物哎，来，3, 2, 1，叫！最后还是免不了一个最后的大决斗嘛，对不对？不然这样子大家会觉得好像有少了一点那么点趣味，对不对？该是来个大决斗的时候了，大家选一个自己喜欢的衣服啊，可是衣服都用完了怎么办？直接打开 Game One， 然后选一个自己喜欢的衣服，然后我们来一个 PK 好吗？好，最后一战，凋零王 VS 中介龙 VS 伊欧伊，完了，准备好了吗？等一下，我们先用 difficulty 帮大家的血就是补到全满，好不好？ difficulty peaceful， peaceful， 我的血是有血蛮多哈、哦，我这个血是还好啦，还可以啦、啊，我的血不行啊。好了吗？那我们 difficulty 直接 hard 了，好不好？我有 difficulty hard。OK， 好，准备咯，我们先各占一方，好吗？先各占一方。就我的技能是 C 跟 X， 好，羽毛的技能比较复杂一点。好，准备咯，我不知道会不会影响到对方，但是我们试试看。来，最后一战，对 ，2, 1 ，Go Go！ 完了，吐出来，有，有，好像有效果。会影响。喂，龙吼，为什么吼不到你啊？龙吼！龙吼！我吼到你了吗？我现在吼到你了！等一下，你们按一下 C， 按一下 C。我吼到你了吗？有没有用啊？有伤害吗？
火球，我咚咚咚，太多了啦，咚咚咚咚咚咚咚。哎，我有没有伤害啊？有没有伤害啊？有有吗？有吗？中死你，中死你！哇，我痛！火球，指我火球！哇，我咚咚咚，没事的。你们在哪？草头血还剩多少啊？草头血还剩多少？哇，草头还不行啊！哇，你有凋零效果，对我草头没有免疫。又要在拳头那边打。指我火球。吃我的拳头，我先看你们，吃我乱跑，吃我的拳头，你血还剩多少？我不知道，好多，我的血也好多。哈哈哈哈哈！吃肉吃肉吃肉，不打了，血太多了。好嘞，今天这集阿文兽超的干到这，我希望宝宝们会喜欢今天的怪物大变身博主。如果宝宝们喜欢今天这集阿文兽的话，别忘了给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，让我知道，看看我们今天可不可以突破6666个喜欢，我们再找更多更有趣的博主玩给宝宝们看。我们下期节目 ，See you guys， 拜拜。